你要分大概三四个点，你要就。你有照到后面那个吗？对，才会吃得上。我是要照到后面那个吗？对，才会吃得上。我现在有没有那个小吃的就有吃到了。有没有那个小吃的就有吃到了。那他排队排队。就这样子。他如果真的排队已经吓到了。哈哈哈哈哈。怎么三个？对啊。哎，上次有一个影片，影片里面就有啊。上次有一个影片是天鹅，它挖那个饲料到水里去喂它旁边那个。像天鹅嘛。哦，对，我们要不要？ 文武庙吃饭，在文武庙后方。从文武庙后殿阳台。 俯瞰日月潭全景，只见波光粼粼，山明水秀。今天天气很好，现在温度应该在23度以上。 后山的华表更见雄伟，中间是灵星门。 教师会馆远眺，前方是水社码头，高高的建筑是大来阁，这是日月行馆。 应该是水社大山，这是日月潭教师会馆新楼建筑，入口的
月亮拱门，西北方是日月潭大饭店，加梯呗，租脚踏车环湖的地方，骑铁马前方就是大小车辆的停车场，远方是游客中心全面整修中。日月潭早晨太阳出得晚，上午7:10才慢慢从东方露出曙光。日月潭寒碧半岛的气场特别好，在晨光中日而运动练功效果特别好。太阳终于露出山头，现在是上午7:35。高耸山顶的慈恩塔，左下方的玄奘寺，右下方的玄光寺，加上水色大山青龙山连线，称为幸福五点连线。日月潭是台湾最大的淡水湖泊，四面环山，湖面辽阔，波平如镜，湖面颜色由深蓝到浅蓝，湖光山色，气象万千，这是日月潭最美的写照。阳